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欢迎您收看匈牙利新闻节目，我是主持人齐奕成。匈牙利决定为欧盟贷款设定条件，国会今天做出了决定，政府希望欧盟在设定贷款额度时需考虑多项原则，例如较富裕的国家不能比较贫穷的国家获得更多的资金，这笔贷款只能用于重启经济。如果欧盟成员共同进行贷款，贷款条件也必须共同决定。国会主席在周二的国会会议上表示，议员们讨论了新冠病毒的经济影响与欧盟经济措施的政府提案。格维尔·拉斯洛说道：“经济恢复计划不公平。”此计划惩罚那些以明智而严明的政策使自己经济井井有条的国家，同时也奖励那些采取无序的财政政策使自己陷入债务困境的国家。德意志陶马斯亲民盟欧洲议会党团领导人认为，以目前形势提出的欧盟贷款提案是不可以接受的。这些提议是不可以接受的，因为引入了一种虚伪法治附加条件的机构，因为实际上是布鲁塞尔的官僚机构对成员国任意进行政治勒索。右翼党认为，如果政府认同欧盟公共检察官办公室，并且将贷款主要用于支持中小企业，欧盟贷款是可以接受的。匈牙利社会党发言人谈到，欧盟补助可以直接提供给匈牙利企业、地方政府、民间社团和公民。基民党党团主席表示，这项在国会面前的提案符合匈牙利人民的利益。西米契科·伊什特万强调，政府的条件之一是贷款计划必须公平，而非政治性的，其使用则应重于经济增长和保护就业。议员们最终以128票赞成、16票反对和1票弃权通过了政府议员的提案。根据各国疫情所做出分类的新规定，将从周三开始实施。各大旅行社正极力寻找解决方案，每个旅行社都有不同的策略来帮助旅客重新规划旅程。这家旅行社组织巴尔干半岛热门目的地的旅程，黑山是最受欢迎的国家之一。然而，由于不确定因素，旅客们已经连续几天取消了旅程。根据最新规定，黑山属于红色类别国家，因此旅客们回国之后必须接受两个星期的隔离。因此，旅行社重新安排了行程。我们可以组织去克罗地亚旅行。很多之前想去黑山的旅客已经重新预定了旅程，我们也希望在几周内黑山的类别将有所改变。被凯什侨报的这家旅行社也不断被取消旅行，他们主要组织游轮、度假和异国之旅，他们近80%的预订已经被取消，旅行的意愿明显下降。旅行社协会发现，尽管存在这种情况，旅行社还是试图帮助旅客重新预订或修改他们已支付的旅行。旅行社已经为此旅游季组织了84次包机。现在我们看到每周只能实现10架飞机的飞行，仍有许多旅客想旅行，但有些人也宁愿取消。但旅行社为了他们提供了灵活的重新预订条件。专家建议，如果仍然决定按照目前的限制出国旅行，游客应该经常查看各国的防疫分类，因为在旅行之前和旅行期间，这些分类可能会发生变化。艾普莱尼是希望出行郊游人们的理想选择，夏天也值得一游。这座以滑雪闻名的维斯普雷姆定居点，从春季到秋季为您提供了绝佳的户外活动机会，缆车、赤脚步道和游戏岛等待着游客的到来。
尽管很多人都从其温泉浴场了解好一度索博斯洛，但现在热爱老爷车的游客也可以在这座温泉小镇找到全国独一无二的收藏。您可以欣赏超过1000辆老式汽车、自行车、摩托车和其他的古董。今天的新闻节目到此结束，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